大家好，这一台呢是华硕今年5月新出的 U X 392，就是 ZenBook S13。然后我们昨天买的，然后刚打字到一半呢，发现它的键盘有问题，这几个键都很正常，就是其他键都很正常。那唯独这个键呢，它有一个卡卡的声音。有没有？这边都很正常，就这个，很像什么塑胶卡住的。